乌克兰国防部情报总局29号称，有144名被俘的乌克兰军人通过交换返回了乌克兰。俄罗斯方面没有发布相关消息。根据乌通社29号的报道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，乌方正在与俄罗斯进行谈判，要求释放被俘的乌克兰士兵和外国雇佣兵。